梅季台风下午从花莲登陆，带来强劲风势，导致秀林乡崇德村收容所玻璃被强风吹破，碎玻璃割伤3位民众。县长得知后，立刻赶来关心，送上红包压惊，希望受伤的民众能够尽快好转。弟弟手怎么了？受伤。被玻璃割到。那当时的情形怎么样？那个风很大，然后把布吹破。哦，把玻璃吹破。你们当时在做什么？吃饭。在吃饭。结果呢？玻璃整个碎了。对。手上包着绷带，因为双手被碎玻璃割伤。原本大家在收容所准备吃饭，没想到强风突然把窗户玻璃吹破，碎片划伤了一旁的3位民众。花莲县长傅昆萁得知后，立刻到现场关心民众伤势，特别送上红包，希望受伤民众能够早日康复。